哎呦，我的鼻子，就是很想打喷嚏，但打不出来；心想擤鼻涕，但打不出来喷嚏的感觉，你们懂吧？就是这种感觉。哎呦，打不出来，我的喷嚏好难受。怎么 emo？ 我感觉我最近鼻炎有一点点犯，咱们就说没逛街，就是纯的吃了个饭。发现潦草都没有，我刚在收拾我家太乱了。哎，我打喷嚏，打不出来啊！哎，我真的好想打喷嚏，打不出来。嘿。4点早上粉，真的不是你们买的粉吗？真的不是有人为了他的爱豆戴安娜买粉了吗？谢谢灯牌。有事情干为什么不干呢？我给你策划了，你还不干？哎，我打喷嚏。那咱们就算知道，咱们也不能在直播里说呀。嘘，哎，鼻涕都流出来了，真不错。真实的哭腔啊！回来我就开始打喷嚏，我在那抱着他，然后就开始打喷嚏。啊！这鼻涕都要流出来了，救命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那种天分，哎，我打喷嚏了。我无语。痛苦的鼻炎人，我要打喷嚏了。我打不出来，这种感觉。看灯没用，打不出来，因为我是那种着凉喷嚏，我就是鼻炎喷嚏。再见，好可怜，痛苦。的人都失了狂，我打喷嚏了。这就是我今天去看了戴安娜的下场。